手脚收手，上两步，左脚上步，踩着对方的左臂，上右步，下栽。原先我们是左弓步，哎，好，变掌，好，右手变拳，左手是掌。落地的时候，摆脚尖，踩下来，上右步，然后下沉，砸击对方的肘关节。注意你的左手哈，左手呢放到你的丹田部位、肚脐部位，右拳砸起来，砸击对方。如果对方出夺拳的时候，从外边接哈，你看从外边接，接着以后反关节下踩，哗，这不敢使劲哈，只是你训练的时候点到为止，一定要禅师他走的是个顺禅，做慢动作你看一下，走，你看，翻转上步下踩，砸击对方。到咱这训练的时候，把它放到肩关节，要放这里以后一打，我们用的都是正气劲儿，一下子就折了。这它是用对拉，左手往后缠拉，右拳往下栽，用小臂位置在小背上，对准对方的肘关节啊，一栽。那么平时我们练的时候，啪，下来啊。